可以问问他你的声音。那你的各位贵宾您好，欢迎您抵达到温哥华国际机场，当地的时间是早上的10:45。因为您的安全着想，请您继续留座，直到扣好安全带灯号熄灭之后才可以起身。下机时请禁止使用电子香烟或者是吸烟，如果你想要使用您手机的话，您现在就可以使用了。本人请代表加拿大航空公司，是星空联盟成员之一，在这里感谢您选到加航来到温哥华。在这里希望您在以后有机会再选择乘搭加航，让我们能够在一次游玩最为您做更完善的服务。祝您旅途平安愉快，再会，保重。